18世纪欧洲爆发工业革命，以机器手臂取代人力的方式生产民生用品，虽然带动了经济发展，却也造成环境被破坏及大量消耗自然界的资源。虽是如此，但在医疗体系中，相对也提高医生在进行手术的成功率。高雄医学大学附设综合医院从106年引进第3代达文西机械手臂微创手术系统及雷纳森机械手臂系统之后，成功完成超过1000例的手术，其中专治脊椎疾病的雷纳森系统逾510例。那我们今天高医能够在微创手术 mini invasive surgery 里面可以突破1000例我想是一个历史的一个见证那我们知道这个手术的方式随着时代的进步，那伤口是越来越小从传统的 Big Wound Big Surgery 就是大伤口，就是大医师的大伤口的手术观念一直在做改变。那现在就是往微创，伤口越来越小。那微创从传统的腹腔镜手术到达文西手术，就是或是雷纳森手术，就是更进了一步。那它微创是越来越精密，那越来越仔细。那等一下会有这个一些报道跟大家说明那今天院长因为有事上台北去，我代表院方，那也再次跟各位致上最大的谢意让大家来参加这个记者会，以见证这历史的一刻。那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报道，让病人或是得病的病人有机会使用到这种比较新的仪器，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结果会比我们传统的手术甚至腹腔镜来得更好，更退步更快。然后这是我想这医疗最后目的还是要回到医疗的本质，提高手术的这个成功率、病人的存活率，还有最后病人这个安全品质的一个保障我想是最终的目标那也希望借由这个记者会，让这个讯息能够传播出去让台湾的医疗界这个成果，让国际看到我们台湾在这方面的努力，那病人得到最好的反应结果这是我想大家的期待。传统手术中容易造成伤口面积较大及周边器官组织不容易被保留，且恢复时间也比较长，相对感染风险也比较高。但是透过达文西机械手臂微创手术系统或是雷纳森机械手臂系统，不仅能够让伤口面积变小，并且更能精准切除不好的细胞，且恢复时间及感染风险也会相对降低，可说是病患的福音。天音网络新闻侯宏耀高雄报道。